燃油车是不是真的不香了呢？这个问题呢，问的朋友已经很多了啊，我跟大家这个聊聊我的观点。为此呢，我特意先看了一下去年到今年这个新能源这个销量这个对比，可以从柱状图上看出来啊，除了一月份今年的这个销量比去年稍微差一些，二月份、三月份是明显要好一些，而且趋势是越来越强烈。也就是说，新能源车的这个销量其实是越来越好的。那么反推回来，如果这个汽车市场总量只有这么大，那么新能源销量越来越好，那么意味着燃油车销量肯定是这个会相对会萎缩。那么是不是就说明这个燃油车不行了呢？首先，如果单从这个新能源的销量和这种燃油车销量这个对比上来看啊，一个此消彼长的过程呢，是不能下了个结论的。但是如果我们从发展的眼光来看这个事情呢，我们就会发现，其实新能源提出来到现在这个时间并不长啊，尤其是新能源爆发到现在，也就是三四年时间。以前呢，这个新能源刚出来的时候，那时候咱们国家新能源品牌特别多，遍地开花。我跟你讲，这个你随随便便去，尤其那些共享车，你看到满大街都是这个那种新能源那种电车。那个时候呢，这个补贴力又大，我跟你讲，各种阿猫阿狗都开始这个造车，造车之后上来就是干新能源，好像这个原来这个只要四个轮子加块电池，它就是车，老年代步车嘛。现在其实还有企业还在干，有些企业呢甚至这个转型成功了，从造老年代步车拿到资质之后，开始正儿八经生产汽车了。但是随着这个补贴的这个下滑，尤其是补贴取消之后，很多这个这样的企业它就玩不下去了，留下来的都是要么的是这个传统车企干新能源的，要么呢这个一些新势力品牌，它还是有自己的这个核心竞争力，要不然这个早倒闭了，对吧？所以这么看来呢，相比于前几年，其实造新能源的这个车企啊，并没有说这个增加多少，但是呢，这个汽车的这个销量却这个增加了不少，尤其是比较有代表性的，你像比亚迪，比亚迪这个停产燃油车之后，新能源车达到了目前这个月销20几万的这么一个成绩。所以呢，从这个角度来说呢，也说明新能源车在咱们国家确实得到了很多我们普通消费者的认可了啊，尤其是一些比较强势的一些品牌，像比亚迪啊，包括这个广汽的这个埃安啊，再包括这个国外的这个特斯拉啊，这些车子确确实实每个月的销量都摆在那里了。这个销量虽然比起整个燃油车市场销量来说，它还不是一个比较优势的一个销量，但是这个销量大家可以看到，尤其是这个像特斯拉的销量是越来越大，越来越大。所以呢，从全产业链和发展的眼光来看呢，其实这几年新能源车真的得到了一个爆发式的一个增长啊。但是反观这个燃油车而言，说实话，我们原来传统车企的一些燃油车，像原来卖得好的这个韩系，基本上现在都已经感觉都快退市了。包括进入咱们国家比较早的北系，你看像比较代表性的这个别克，这个销量也都不尽人意了。所以燃油车这边呢，虽然说也还没有到我们说的这个完全不行的这个地步啊，但是它确确实实在这两者的这些占比当中，燃油车是逐渐在下降，而新能源车在逐渐的这个在上升。目前呢，虽然说还有很多的一些顾虑啊，比如说这个像新能源车还是会有很多朋友担心这个续航啊，担心制燃的问题，但是随着这个这几年这个科技的发展，尤其是即将到了这个半固态电池，或者说再激进一点，过几年固态电池装车之后，如果能够从根本上解决制燃的问题，那么续航根本就不在话下了啊。关键是如果能够把这个充电补能做得更方便更快捷的话，那么新能源车绝对会迎来一个更大的一个爆发期。那么这个时候汽车市场总量只有这么大，而且在咱们国家基本上已经实现了汽车这个普及的情况下，大家都已经到了换车这么一个阶段的时候，那么我相信选择燃油车的人会越来越少，到那个时候再来讲可能就真的就不行了。可能除了一些这个爱好者，除了一些这个特殊环境，比如说用电不方便会使用这个燃油车之外，估计大多数朋友都会选择新能源车。毕竟呢，随着我们的生活越来越丰富啊，汽车对于我们来说它已经不再单纯的是一个代步工具，它可能是我们出行的第二空间第三空间。那么这种情况下，新能源车它能够实现的这个功能，除了有这个冰箱、彩电、大沙发之外，它还有更多你可能想象不到或者期待去开发的一些这个新功能，它会比燃油车让我们的生活变得更丰富。那么这种情况下，同等条件下，尤其是如果价格它跟燃油车同等价格的话，那么你是会选择新能源还是会选择燃油车呢？